西班牙的街头画家，西班牙的街头，处处画家，随便哪一处台阶一坐，细细的水彩笔，就一张大腿与膝盖，直接扑了出去，抓取纪念碑、教堂与钟楼，抓取大树。抓取挂在塔吊上的云影，西班牙画家无所畏惧。西班牙画家凭借个人的力量，抓取这个国家的一切。祖先能够拿人家的国家，自己还不能拿自己的家。只要人行道旁有台阶，只要美术与创新是属于西班牙的。我还没有参观西班牙顶级的艺术馆，但是许许多多的颜料就已经从里头建了出来。西班牙街头所有小块小块的画布拼接起来，就是一幅西班牙的地图。他们祖先的画布更大，是远征的帆。他们祖先的颜料直接取自人的肤色。